煎烤盘，这个太夸张了，大火！希腊，这个炸的，哇，这个什么要煎？把它拿去撒了，这个有什么都还不会做，这个就要弄。这个漆器是错的哦，这个锅子要配这个啊？香料，香料，确定呢？用这个已经还不对啊，没有在煎用这个，这是炒在用。对，煎是这个，这个太厉害了，炒，对，炒，这很适合炒萝卜糕啊。你有看过火方糕吗？就这个样，就这样，对，差不多就这样。哎，你做中餐这么久，就用这个弄那个萝卜糕吗？大量的时候拿来炒，我们那个，哎，那我们要过油，用这来过油啊。今天是煎，不能过油。不是因为你是灶王，你就什么都用灶，今天要煎哦。今天不能过油，他是炒王，他也不是只有炒啊。煎萝卜糕，煎萝卜糕，煎萝卜糕，所以你要下面煎豆腐，你要怎么煎萝卜糕？为了公平起见，来先抽签，哦，不能，来两位，哇，参赛者请到中间。 请猜拳，开，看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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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箱子吗？当然可以啊，我也要香皂嘞。我要箱子。首先你先算，你如果抽到它哦，要掉钢丝都帮你掉。对。您够了。来，先祷告一下，先来猜拳，抽一个吧。关键哦，关键哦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。哎呀，哎呀。哎呀，不一定哦，也不一定啊，谁说谁不知道嘞？不一定哦，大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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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怎么来了？好，换你喽，平底锅，平底锅，又错，又错，还不两个，这什么投资啊？给米氏哥啊，好可怕，要自己开啊，陈哥大锅，帮我揭晓，快点帮我揭晓。陈哥，你抽的是大平底锅，拿走！哇，你赚钱！陈子拿走，陈子拿走！不秒！完蛋！完蛋了！这样不行啊，那个大的大左文轩开奖！大。怎么玩？好了，准备。